哎，喂，做啥啦？跟两个小老人，两人上来都说像啊，那是双胞胎啦。双胞胎啊！哎，不，跟两人个面哎，都我上去都说像样。哥哥，喂，我跟侬看看啦，侬把这个耳朵长得一模一样的呢。跟我双胞胎的，还帮我弄一下嘞。两人继续哦，只是哦，搿晓得伐？不对，眼头啦，这个摸一朝出去是眼头不要，不是嘞，不是啊，哎，朋友吧，啊爹老早死脱嘞，不是哦，很我们死这娘个名字哦，不告诉你，娘叫朱玉莲。哎呀，哥哥，朱侬不月不里，一听，侬搞朱月里，老早我不是听嘞。我有姐妹啊，我查出来啦，哎，跟两人我上啊，喂，两人讲名字哦。我叫朱瑞福。我叫朱水乐，两人为俺们跟你相似啊？我来讲一句，没有人知道书，那个书台里面写是我妈教我们的一个提示。哦，两人跟我屋里去吧。走啊！跟侬屋里向去，我屋里去嘛，还不先生请来，还帮两人读书啊。我不偷听侬骗。哥哥，现在瓜子骗子交关多，对了，这个人耳朵那个背起来，一定是瓜子骗子嘞。谁呀？侬是瓜子骗子，侬把那两个人骗去卖掉，我不是瓜子骗子哦，搿什么东西啦？都里面都动点银子啦。小人骗了卖掉卖那个，没，不个。懂的名字是石头。两都银哇子了。，哥哥，真的是人做啊！都银子了，我等两人到屋里去好吧？一道，哎，叫几个人都几个哎，我等侬侬把那两个人打起，屋里向有读书的是吧？哎，我先生请来就屋里帮两人读书。真的啊？哎，哥哥，我听这个话，要是我把侬两个人跟起起来，跟我妈一个人要饿死了呀！我有办法的，侬要去嘛什么办法，我们三个人一道去啊。对个，有妈来到，我们两人胆子大嘞。是个，我去问问看发动伊个秘书啦。问问看哦。眼大，哎，我等侬侬啦要跟阿拉两个人打起，我有条件的。哎，我要把阿拉妈妈猪肉脸打起。就快开，都打开。侬同意呀？同意。我是你经理的。哥哥，跟你良心交关好。哎，不是瓜子骗子啦。是个。他同意去哦，妈一道去嘞，好放心了。眼大，哎，我讲，阿拉三个人一道快去，搿侬要在搿里下等，阿拉妈妈迎不着，我要去迎妈妈去。等妈妈叫来。我弟弟在搿里下陪呢。好哟。干嘛？嘿嘿。哎，我的。眼大，哎，侬坐在搿里下不好动，晓得伐？侬一动啊，肚皮马上要痛哦。吃中啊。哎。不好领，不要啥毛病哦。搿我弟弟在搿里陪呢。那娘叫了。我迎妈妈去啊。好。哥哥，弟弟，跟侬要快点回来哦。